元旦节一定要吃的。15道家常美食，最后一道价值千万。第一道，注意看，锅里撒上一把盐，铺上葱段姜丝，倒入15块1斤的大虾，加点花椒粒，上面再撒点盐，开中小火慢焗10分钟，全程不用加一滴水的盐焗大虾就做好了，原汁原味，比清蒸和水煮的好吃，一个字，鲜甜。第二道，年夜饭的第二道菜，锦上添花，富贵吉祥，白菜寓意着百财，来年更上一层楼。先将香菇切成这样的小丁，再把青菜改个刀，锅中水开加盐，1勺食用油，下入青菜梗，加盐和油可以使青菜颜色更加翠绿，煮熟就可以捞出，再把青菜叶下锅焯个30秒即可捞出摆盘，叶子摆底下，菜梗摆上面，锅中油热下蒜末，切好的香菇，煸炒出香味，再加料酒，1勺生抽，少许老抽，适量的蚝油，少许白糖，继续煸炒几下，再来点水淀粉勾个薄芡，翻炒均匀，倒在青菜上即可。学会了，你就是大厨。喜欢就点赞收藏起来吧。第三道，大家注意看，这是最近网上很火的干豆腐新做法，楼下饭店168，过年招待客人好吃又有面。干豆腐一分为2，取一条对折，按住中间点，再对折，从折叠处开切，顶部留1厘米左右的距离。切好之后打开，从一端卷起，卷好之后轻轻按压一下，使底部平整，取牙签固定，一朵好看的花就做好了。碗中打入2颗鸡蛋，放入2勺淀粉，搅拌至无颗粒的面糊，将干豆腐花蘸上一层面糊，接着准备1根胡萝卜切片。有些人喜欢安静的看视频，但他会双击点个红心鼓励一下，这样的人最善良了，一定能幸福发大财。油温5成热下锅炸，刚下锅不要动它，让它有个定型的过程，一面定型后就翻另外一面，炸至外表金黄酥脆捞出，锅留底油，倒入1袋糖醋汁，大火把汁熬开后，均匀浇在炸好的干豆腐花上，撒入黑黑的白芝麻装饰一下，一道好吃又好看的花开富贵制作完成。喜欢收藏，过年了得家人安排吧。第四道，我是万万没想到，把洋葱放锅里蒸一蒸，出锅就是一道大人小孩都无法抗拒的美食，很多人都没有见过，也没有吃过，一起来看看是怎么做的吧。首先准备1个洋葱，像我这样对半切开，注意千万不要给它切断了，再切成4瓣，最后切成8瓣，然后放入碗中，就成了朵莲花的形状。然后再挑3个正经的母鸡蛋，打入碗中，再放1勺食用盐增加底味，还可以使鸡蛋液快速凝固。搅拌均匀后，加入1.5倍的温水，再用我陪嫁来的筷子，充分的搅拌均匀。我每天都在用心教做菜，可否给个小红心鼓励一下？非常感谢。打匀后撇去浮沫，蒸出来的鸡蛋才会细腻光滑。再把打好的鸡蛋液慢慢的倒入洋葱里面，水开上锅蒸10分钟，蒸好后焖3分钟再取出来，最后放葱花，浇上热油激发香味，再淋上少许生抽。这样做的莲花蒸蛋不仅造型好看，闻起来也特别香，吃起来也滑滑嫩嫩的，特别的好吃。喜欢你也收藏给家人做起来吧。第五道，年夜饭第5道菜肉签子，寓意黄金万两，富贵吉祥，有豆香，还有肉香，好吃不油腻。剁好的肉馅加葱花、姜末、盐、胡椒粉、生抽、蚝油，1勺淀粉，1个新下的鸡蛋，用筷子搅拌均匀。准备1张豆皮，铺上1层肉馅。最近我都在很用心的分享好吃的年夜饭，今天这个视频就帮忙点个免费的小星星支持一下吧，非常的感谢您。然后再卷起来，水开上气蒸15分钟，然后切成大大的小块，摆入盘中即可，蘸上酱料，别提多好吃了。第6道，注意看，年夜饭的第6道菜一定少不了这道白菜卷，寓意白菜一出百财进屋。做法简单好吃又好看，3毛钱1斤的大白菜切掉根部，锅中水开放进白菜，微烫15秒，把白菜烫软捞出过1遍凉水备用。肉末中加葱花，调味放盐、鸡精、半勺生抽，有条件的打1个我刚刚下的蛋，1勺淀粉，用我的手抓拌均匀。最近我都在很用心的分享简单好吃的年夜饭，今天这个视频就帮忙点个免费的小红心支持一下，非常的感谢你。把调好的肉馅放在白菜上，两边菜叶对折，像我这样卷起来，放入盘中摆成鞭炮的造型。水开上锅，大火蒸10分钟，蒸出来的汤汁一定要留起来备用。放上葱丝，用滚烫的热油激发香味，淋上清蒸白灼汁即可开吃。是不是闭着眼睛都能学会？喜欢你也收藏转发，过年给家人做起来吧。第7道，注意看，年夜饭第7道菜一定少不了这道清脆爽口的荷塘月色，寓意家庭和和美美。首先荷兰豆剪去2条的尖角，锅中水开加1勺盐、1勺油，这才是青菜翠绿不发黑的关键。
把配菜放进去焯烫29秒。最近我都在很用心的分享简单好吃的年夜饭，今天这个视频就帮忙点个免费的小红心支持一下吧，非常的感谢你。另起锅油热放蒜末，1毛钱一个的虾仁，炒香炒至变色，再倒入焯好水的食材，调味放盐、鸡精，用我的手翻炒入味后，淋上水淀粉勾芡，大火翻炒均匀即可出锅。这样做的荷塘小炒可比大鱼大肉好吃多了，喜欢就收藏，过年了做给家人尝尝吧。第8道，以后想吃小酥肉不用再出去买了，今天教你在家做，外酥里嫩，比买个还好吃。做小酥肉首选这种五花肉，因为它有肥有瘦。切好的五花肉加料酒、盐和花椒粉抓匀，腌制15分钟。水开拿一把小葱下锅烫熟切碎，用它炸的小酥肉香味更加浓郁。搅拌均匀备用。碗中放入2个蛋黄、2大勺红薯淀粉、1勺面粉，少许清水，搅拌成酸奶状，加1勺食用油，炸出来小酥肉更加的蓬松，再浇在肉上裹匀，6成油温下锅炸，开中火炸至金黄酥脆即可。这样炸的小酥肉又酥又脆，比买的还好吃，人家都特别爱吃。第9道，注意看，年夜饭的餐桌上第1道菜肯定少不了蚝油生菜。生菜生财，寓意着升官发财，财源滚滚来。首先水中加1勺小苏打，搅匀至融化，再把生菜放进去浸泡10分钟，这样能有效的去除蔬菜里的杂质和虫卵。这1年来我已经分享了1000多道美食教程，最近一直没得到你的小红心鼓励，真的太惨了。这个视频你就帮忙点个免费的小红心鼓励一下吧，拜托你了。锅中水开，加1勺盐和食用油，这是生菜翠绿不发黑的关键，只需烫10秒即可。迅速捞出装盘，碗里多挤点蚝油，再加半勺生抽，少许淀粉，1勺长姜水，搅匀调成料汁。油热放蒜末，炒出香味，倒入调好的料汁，大火熬至浓稠，淋在生菜上面即可。清脆爽口，可比大鱼大肉好吃多了。年夜饭记得提前收藏做起来。第10道，很多人在家炒牛肉丝，吃起来又硬还塞牙。今天把饭店和家庭的做法结合，教你把牛肉丝炒得又嫩又好吃。60块2斤的牛肉，你记得要看纹路切，先横着纹路切成厚厚的薄片，再摆好切成均匀的丝。切不好的可以叫老王帮忙。腌牛肉也很关键，加姜丝、盐，有条件的来点料酒、生抽、老抽、蚝油。家里你就不要放淀粉，掌握不好炒出来牛肉会黏糊。只需要把牛肉抓匀，抓至粘稠上浆就行。来点食用油锁住水分，油烧热下入牛肉，大火炒至7成熟备用。另起锅倒入蒜末、野山椒、芹菜、辣椒丝，加点盐。我每天都会分享做菜的小技巧，简单又实用，您就点个关注吧。下次想吃不会做都能用得上。炒香后倒入牛肉丝，加鸡精，大火翻炒个5、6、7、8下即可出锅。这样炒的牛肉丝滑嫩又入味，收藏起来，下次在家想吃你也试试。第11道，没想到把鲈鱼用开水烫一下就能做出不一样的吃法，这个是外面酒店一道招牌菜，做法比喝水还简单。首先10块1条的鲈鱼肉后打上花刀，然后用开水烫一下，空碗打入2个鸡蛋，搅匀打散，放1勺盐进去，再加入1.5倍的温水，继续搅拌均匀，把鸡蛋液倒入鲈鱼中。各位叔叔阿姨、哥的姐姐妹妹，能不能帮点个小红心支持一下？非常感谢。再把这个好吃的蒜蓉酱铺在鲈鱼上面，水开上锅，大火蒸8分钟，千万别蒸过头喽，否则肉质就变老了。蒸好出锅后，调味淋上1圈生抽，撒上葱花，浇上热油，就可以开吃了。这样做出来的蒜蓉鲈鱼鲜嫩入味，蒜香十足。第12道，以后你要是想吃茄子烧豆角了，就像我这样在家做，做法简单，做出来的茄子豆角软嫩又入味。先把洗净的豆角切成小段，茄子也切成条备用。空碗中放盐、鸡精，少许白糖，半勺生抽，少许蚝油，1勺淀粉，适量的清水，搅拌均匀备用。我每天都会分享简单的家常菜做法，点个关注吧，下次想吃的时候随时都能找到我。锅里油热下入豆角，在家里油不用放太多，只要把油温升高一点就可以。再下入茄子，保持高油温，这样才不会吸油。锅留底油下入蒜末、小米辣，煸炒出香味，放入茄子、豆角，倒入调好的料汁，大火翻拌均匀，入味即可。这样做的豆角烧茄子软嫩入味，好吃又下饭。学会了你也试试吧。第13道，很多人都以为啤酒鸭就是用啤酒煮鸭子，那你们就是大错了。今天我这个做法你可要看好了，你一定要记住，新鲜的鸭子千万不要去焯水，油热放几片姜，先把姜片的香味炸出来，再放入剁好的鸭子，我们开中小火，慢慢的去煸炒，把鸡油炒出来，鸭肉炒至金黄。这一步不仅可以去除鸭肉的腥味，还可以让鸭肉吃起来更香。放生抽、老抽上色，继续的煸炒，
炒出酱香味。一个小红心对您来说只是举手之劳，但是能让我开心一整天。这个视频就麻烦您帮忙点一个吧，非常感谢。然后加桂皮、八角、香叶，能吃辣的放点干辣椒，加入1罐已经过期的啤酒，再来适量的清水，调味放盐、鸡精、白糖、蚝油，扣盖小火炖50分钟，最后开大火把汤汁收至浓稠，然后放青红椒，撒上青蒜叶，翻炒均匀就可以出锅了。这时候你们可以睁大眼睛闻一闻，是不是很香？啤酒鸭这样做香辣又入味。最后告诉我，你学会了吗？第14道，过年的餐桌上可不要全是大鱼大肉，像我这样做一道小炒西葫芦，清脆爽口，真的比肉还好吃，而且做法还特别简单。首先把西葫芦一分为4，去掉中间的瓜瓤，再切成长条，撒入少许盐，翻拌均匀，腌制10分钟。腌出它的水分后，再倒入清水，清洗掉多余咸味。一个小红心对你来说只是举手之劳，但是能让我开心整个晚上。这个视频你就帮忙点一个吧，非常感谢。锅中油热，倒入5毛钱的五花肉，煸炒出多余的油脂，再加葱姜蒜小米辣，1勺豆瓣酱，炒香炒出红油，再倒入腌好的西葫芦，调味放鸡精、白糖、生抽、老抽、蚝油，最后开大火快速的翻炒2分钟就可以出锅了。这样做的西葫芦清脆爽口，好吃又下饭。学会了你也做起来试试吧。第15道，你敢相信吗？把大虾插进豆腐中，出锅就是年夜饭餐桌上小朋友们非常爱吃的一道美食佳肴。首先把嫩豆腐1分为4，摆入盘中。2块钱买了10只大虾，用我白嫩的小手去壳后，再给我背上开一刀，摆放在豆腐上。碗中打入2个我老公刚下的蛋，用筷子搅匀打散，然后加入1.5杯的温水，继续搅匀。有的人喜欢安静的看视频，但他会给个红心鼓励支持一下。这样的人，1没病，2没灾，3有喜，4来财。接了吧，接了背背顺，谁接谁灵。再把豆腐淋入鸡蛋液里面，放进锅里蒸5分钟，千万不要蒸太久，不然就太老了。热油爆香葱花，浇在蒸好的虾仁豆腐上，最后淋入1圈蒸鱼豉油或者生抽。这样做的虾仁豆腐鲜香嫩滑，做法简单。喜欢你就收藏过年，做给家人尝尝吧。